让我妈再生一个，我以后一定要生两个，最少两个，可以生的话我要生5到6个。老大叫陈老大，老二叫陈老二，老三叫陈三三，老四叫陈小四，老五叫陈小五，老六叫陈小幺。名字取得就绝了。啊，为什么外卖还没到呀？念名字的时候一脸的幸福感。不是啊，以后小孩可以跟我姓啊。没有，我妈是这样说的。哪里有亲子啊？我妈是这样说的。我妈说以后生两个，第一个如果是儿子啊，不，如果不管是儿子女儿都跟男方姓。第二个，当然如果两个就是如果都是儿子，好吧，就男方肯定有这种想法嘛，儿子肯定跟男方姓的，对吧？第二胎生的不管儿子女儿跟女方姓。你们觉得这想法怎么样？如果你们老婆以后给你们提出这种要求，你们觉得可以接受吗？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。为什么除非入赘啊？真的假的？现在都是独生子，这个有什么好？我的天啊，你好传统啊！我爸妈反正对我的要求就是这个，因为我家里就一个女儿，以后就是就断了，成家以后就断了，所以就希望就是家里能生两个，一个跟我们家里姓。大奥，你真的奥斯卡，你真的太传统了。你的种为什么要跟别人姓？这个叫别人啊，你老婆叫别人啊。我的天啊，我要把你房管下了，太吓人了。或者就是儿子跟男方姓嘛，女儿跟女方姓嘛，找一个姓陈的。你们这里谁姓陈啊？哒哒哒哒哒，我表姐就是，我表姐嫁到宿迁去了，然后她就是她那个老公就叫陈。然后就姓周，然后他也姓周，他儿子刚好就直接姓周了。老婆小名姓陈，滚蛋。老婆就是快填填上了，就是我的。我的天哪，我的天哪，奥斯卡你太吓人了，会蹦出来一堆姓陈的。大 S 下班了。我应聘啊，微微，我不是微微啊，我不帅，我不是微微，我是大大。这是雨中间的尘埃，认错人了，我的天。陈赫行，正好单身呢。微微胸更小，你怎么这样啊？什么都看胸。那谈朋友跟胸有关吗？结婚跟胸有关吗？生小孩跟胸有关吗？你回来啦？怎么有关啦？我问你们怎么有关啦？胸小孩子以后会饿死吗？以后不可以去花钱找个奶，不是奶妈，是以后不可以花钱去找个奶妈吗？害怕失去。你去外面看那些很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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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小姑娘，
然后胸特别特别特别大的，我跟你们十个有九个都是假的。以后那个喂小孩，你们就是把他讨回家了之后，你们觉得哎呀我讨了一个胸特别大的老婆，讨回家了之后生完小孩之后，他那个奶水出来都是黑色的，到那个时候你知道他胸是假的，你就后悔都来不及了，我跟你说是不是？什么？真的不骗你们，是真的。怪自己害怕失去，娶了个张宇呀！我不会变得透明。我把钱放到我的零钱袋里。月落乌啼霜满天，下面一句是什么？我用脚捡起来了一张十块钱，我不想低头去捡。好恶心啊，大 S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个 BGM 有毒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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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！是谁制造了钞票？你在世上称霸道？太恶心了！我把车子开上五环，我把车子开上五环，快点把车子开上五环！五环，你几次换说你换，五环，我的炸鸡怎么还没到？你要点什么歌？你说，你是大师，你说话。整个房间都是你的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呀呀 ？Hello， 大姐夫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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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我也听过到不了啊，到不了是他的到不了，到不了是他的到不了，是那个李代沫的。就那个坐牢的同性恋，这首歌听完之后帮你放啊。五环，你比四环多一环，啊，五环。哎，你哦，等一会儿问你们一件事。终于。收到情话怎么办？大家进来抢烟花的，记得帮大爷大点一下右上角的订阅。我的鸡怎么还没到？我晚上可以吃着鸡打两把游戏，哎呦，真开心！我把车子开上五环。我把车子开上五环。奥斯卡要听的歌是我到不了，我找不到你所谓的快乐和拥抱，你什么都不要，到不了。谢谢大家的
不是谢谢大家的，我说什么东西啊？谢谢大家的小礼物，我还要谢谢大 S 和王奎放的烟花。